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日常养生课堂。秋天到了，感冒咳嗽反复，老不好，那我们该怎么办呢？今天就来分享一下巧摁手上2个穴位，5分钟就能缓解咳嗽，不再难受。大家来试试吧。1. 按摩三间穴。三间穴在我们的手部微握拳手的食指关节最后一个指关节上方的凹陷处呢，就是三间穴了。在按摩的时候，可以取坐姿，微微握拳，用一只手的拇指去点按另外一只手的三间穴。按摩的时候可以微微用力，每次1到3分钟即可。2. 按摩天突穴。天突穴在我们的颈部正中线锁骨的中间位置，就是天突穴了。在找到位置之后，我们可以取坐姿，用一只手的大拇指去轻轻的向下向内按摩天突穴。先顺时针按摩10圈，再逆时针按摩10圈，直到我们的皮肤上有微微的发热就可以了。今天按摩的2个穴位呢，对于缓解感冒咳嗽有非常好的效果，大家都可以试一试。大家是不是也有一样的困惑，想要减肥却不想运动，也不想节食呢？那就来试一试懒人减肥必备技能，2个穴位每天按一按，减肥助消化。1. 中脘穴。中脘穴在我们的肚脐上方4寸位置，也就是肚脐和胸骨的下缘连线的中点处呢，就是中脘穴了。我们在平时的时候，可以将双手重叠在一起，之后呢，用掌心去画圈按摩中脘穴。经常按摩可以起到促进肠胃蠕动和排毒的效果。2. 内庭穴。在我们的脚面上，第2脚趾和第3脚趾的脚缝连接后端有个凹陷，就是内庭穴了。我们在按摩的时候，可以取坐姿，用一只脚的脚后跟去按摩另外一只脚的内庭穴，2只脚交替按摩，每只脚按摩2到3分钟即可。经常按摩内庭穴，不但能够降低人体血压，而且还有降低食欲的作用。大家在平时的时候就可以经常按摩这2个穴位，长期坚持，减肥瘦身还能美容养颜。脸上长痘还油腻，多半是螨虫惹的祸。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日常养生课堂。今天就为大家分享一下做到3件事，远离油腻和痘痘，告别螨虫。1. 芦荟擦脸。如果家中有芦荟的话，可以直接用芦荟来擦满全脸。如果没有芦荟也可以使用芦荟胶，因为芦荟呢有非常好的抗菌舒缓的作用。大家只需要每周2到3次的涂抹在脸上，就可以有效的消灭螨虫啦。一段时间你就会发现脸上的油腻和长痘现象呢有很大的缓解了。2. 用海盐洗脸。因为海盐本身具有强大的除螨能力，经常使用能够去除螨虫，清理油脂。大家在平时的时候，可以在洗脸之前用海盐先洗1次脸，之后进行正常的洗脸步骤就可以了。注意每周也是2到3次，不能多次使用。3. 不用反复使用的毛巾。毛巾可以说是螨虫的温床了。如果大家平时使用的毛巾清理的不到位呢，或者是使用多次都会造成螨虫的大量繁殖。那大家平时的时候可以多使用一次性的洗脸机，牢记这3件事，去掉脸上的螨虫，远离油腻。夏天到了防晒祛斑又成了很多人的必备项目了。那今天呢，就和大家分享一下，洗脸的时候加1物，不但能够淡化色斑，而且还有美白的效果，那就是用白醋洗脸了。大家一定要注意方法，不能使用过量。大家在用白醋洗脸的时候呢，可以准备1小盆的水，之后在其中加入少量的白醋，就2到3勺左右就可以了。然后呢，把水轻拍在脸上，或者是可以直接将脸浸入到温水之中，之后把水倒掉，再进行正常的洗脸程序。一般呢，1个星期使用1到2次即可。在清洗完了之后，一定要使用护肤霜来擦一下，这样才能保证皮肤不会失去过多的水分。
除了使用白醋之外呢，大家也可以用米醋来洗脸，方法和使用白醋的时候呢是一样的，但是要注意，使用白醋的时候一定要少量的加入，7到8滴左右就可以了，不能加入的太多。长期坚持一段时间之后啊，你就会发现面部的皮肤越来越好了，不用面膜也会很美。今天呀，要和大家分享3种食物缓解膝盖疼痛，不用补钙也不用运动，轻松拯救受损的膝关节，建议大家收藏啊。1、菠萝。很多人都不知道，菠萝中含有的菠萝蛋白酶呀，是一种非常有效的抗炎物质，可以有效的缓解膝关节疼痛。而且菠萝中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对于人体是很好的。大家要是不喜欢吃菠萝的话，也可以拿木瓜来代替，效果也是一样的。2、胡萝卜。在很早以前就已经有用胡萝卜来缓解膝盖疼痛的记载，因为胡萝卜中呢含有的胡萝卜素和维生素 A 对于膝盖疼痛啊有很好的缓解作用。3、大豆制品。因为这一类的食物中含有大量的大豆异黄酮和维生素 E， 对于强健骨骼呀有非常好的效果，甚至呢可以当做牛奶的代替品。经常吃一些大豆制品的话，甚至可以不用补钙就能很好的缓解膝盖问题。所以大家在平时的时候就可以多吃一下这3种食物，补充身体营养，消炎抗菌，还能补钙，再也不怕膝盖疼了。膝盖疼痛男人怎么办？今天呀，就来分享2个穴位，每天这样按一按，7天缓解膝盖疼痛，让你行动自如。1、犊鼻穴。犊鼻穴属足阳明胃经，在我们膝盖外侧取穴时，屈膝髌骨与髌韧带外侧凹陷处就是犊鼻穴了。在按摩的时候，可以用1只手的大拇指去按揉犊鼻穴3到5分钟，即可缓解膝盖疼痛现象。2、血海穴。位于大腿内侧膝盖骨向上量约3横指的位置处，按摩时用大拇指先顺时针方向按摩血海穴1分钟，然后逆时针方向按摩1分钟，以局部有酸胀感为佳。坚持按摩就能感觉到膝盖疼痛的缓解。这2个穴位呢，可以有效的缓解膝盖疼痛。不但如此啊，经常按摩这2个穴位，还可以缓解贫血、头晕眼花等供血不足现象。大家可以经常按摩一下试一试。有3种人不适合长时间走路，不但伤膝盖，还有可能影响寿命。快来看看吧。1、内八字或者是外八字走路的朋友。这样走路不但不好看，而且呢还会对膝盖造成严重的损伤。因为这样走路啊，会使我们的全部力量集中在膝盖的位置，使得膝关节屈伸位置发生偏差，从而造成膝盖的严重损伤。2、有关节炎的朋友不适合长距离行走。尤其是有膝关节炎或者是踝关节炎的朋友，最好不要长距离的行走，这样的话会对关节造成更严重的损伤。3、脚伤未康复的朋友。这一类朋友是不适合长距离行走的，因为如果你有脚伤的话，长时间走路就会因为疼痛导致你去刻意的用另一侧的脚来受力，长时间的受力不均，就会造成一边的膝盖或者脚踝的损伤。所以说呀，大家在平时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有这3个现象的朋友呢，就要尽量的拒绝长距离的行走了。健康就要靠大家长久的坚持。大家是不是也有一样的困惑？跳绳真的能减肥吗？有很多人啊，一想到减肥呢，那立马就去跳绳跑步了。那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跳绳对于减肥到底效果怎么样？你想知道吗？
根据研究表明，跳绳半个小时左右消耗的热量是300千卡，而一碗大米饭的热量呢，普遍在250千卡。那么我们每减掉1公斤的脂肪啊，大约是需要消耗7700千卡的热量。所以说，如果你每天跳绳半个小时呢，那么在2周之后，我们就能成功的减掉5到10斤。所以说，减肥最快捷、最简单的办法呀，就是跳绳了。但是我们每天在跳绳的时候，也要讲究速度和节奏。如果你是属于那种没有运动基础的人，建议大家每次跳绳在5分钟，每天呢就跳5到6次，每1周都有1天的休息时间。等到适应之后呢，可以逐渐的加量，这样长期的坚持一定可以有效的减轻体重。而且跳绳减肥对于我们的身体是非常多好处的，不但能够锻炼我们的身体，强化身体的心血管功能和呼吸系统，而且呀，如果你是使用跳绳来减肥的呢，那么你在后期的反弹将会是很小的。所以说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